如果有一段时间没有使用脱水机，可能是桶内残余的泡泡干掉之后把滚筒卡住了。这时候稍微用点力气旋转脱水滚筒，把滚筒转开后就可以正常使用了。机器背盖上的3颗螺丝卸除之后，我们用手向下抽取背板，就可以把背板取下。背盖拆掉之后，找到刹车线，我们将刹车线往外拉。如果拉开后不运作，代表不是刹车线造成的故障；如果拉开后开始运作，代表需要调整刹车线。控制面板下方有一组微动开关，我们需要确认微动开关的2个簧片在机器关盖时是否有接触到，如果没有，需要手动调整。调整完毕后，再次关盖确认，要确认2个簧片有接触到才能通电哦。当背盖拆掉之后，找到滚筒连接座，连接座上有上下2个螺丝，我们卸掉比较高的这颗螺丝，拆卸下来。影片中使用的工具是8mm的套筒，一般五金行都可以买到。我们要确定滚筒有定位在平面，才可以锁上螺丝固定。如果上面的方法都测试过了，但是脱水槽还是不会运作，很大几率是计时器或马达坏掉，可以联系客服购买零件更换或寄回原厂维修哦。以上就是这次的脱水故障排除说明，如果有任何问题，也可拨打保固书上的客服电话询问哦。